美国财政部长耶伦六号抵达北京，展开为期四天的访问，这也是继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之后一个月内第二位访问中国大陆的美国内阁高官。但是跟布林肯在北京跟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会面不同，耶伦这趟主要跟负责经济的新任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会谈，外界预估不会见到习近平。再加上北京当局选在耶伦到访前宣告将对高阶晶片的原料加予者实施出口管制，反之西方的意味相当的浓厚，而外界预估耶伦这趟中国行难有重大的突破，最多只可能尝试建立美中经济的新常态。美国财长耶伦五号从马里兰州的美国空军基地搭乘专机飞往北京，展开四天中国访问。这是耶伦上任两年多来第一次踏上中国，也是继国务卿布林肯后一个月内第二位访问中国的内阁高官。We seek a healthy economic relationship with China. My hope is to engage in an important and substantive dialogue on economic issues with my new Chinese government counterpart.耶伦出发前先在华府与中国驻美国大使谢峰会谈，尽管双方都形容会谈坦诚而且具建设性，但除了继续沟通之外没有达成任何共识。在这种对话氛围下，外界预期耶伦这趟中国行关键议题上不会有重大突破。中国经济的发展的后劲很强。至于今年三月刚升任国务院副总理、主管经济政策的何立峰，可能是耶伦这趟中国行能够见到的最高阶中方官员。上个月曾经与布林肯会面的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这回恐怕不会现身。As the world's two largest economies, we have a responsibility to work together on global issues. It's something we can do and something the world expects of us.美方官员透露，耶伦这一趟将就气候变化、疫情防范与债务困境等议题寻求与北京合作，还会谈到中国七月一号起实施的新版反间谍法可能会对外国公司在中国经营带来新挑战，而新疆人权等敏感议题也不会回避。We do not seek to decouple our economy from China's. We believe that healthy economic competition with a fair set of rules can benefit both countries.尽管不脱钩，但国家安全利益仍是美方前提。美国对外贸易委员会总裁柯文就透露，耶伦这一趟不会结束前总统川普开征的3600亿美元关税，也不会结束拜登任内加强的对中国出口管制，但可能会试图建立起美中经济关系新常态。I think both sides will mainly focus on macroeconomic issues, about Chinese economy, about the U.S. economy, and about world economy, and they may agree.To set up some working mechanism down the road to continue this dialogue.就在耶伦到访前，北京当局三号突然宣布对两种用在高阶晶片的金属原料加和者实施出口管制，从八月一号起必须先申报海外买家与详细用途等资讯，取得许可证之后才能出口。中国政府依法对相关物项实施出口管制是国际的通行做法，不针对任何特定的国家。拜登政府此前刚传出有意在耶伦中国行结束之后推出多项针对中国的管制措施，包括限制 AI 晶片出口中国，从现行的高阶扩展至较低阶，同时进一步限制中国使用亚马逊、微软等云端运算服务。对于投资中国高科技产业的管制也即将提高。We need to de-risk, and we need to de-risk economically as well as diplomatically.再加上刚结束的欧盟峰会对中国去风险已经成为27个会员国的高度共识，这让中方的出口管制带有明显的反制美欧意味。此外，北京突然取消欧盟最高阶外交官员波瑞尔原定本月十号的中国访问，却没给出任何理由，也让外界多有联想。我们欢迎博雷利高级代表在双方方便的时候尽早访华，愿同欧方继续保持沟通。业界评估中方管制加和者的出口短期内对产业链影响不大，但做法激起美国与欧洲更坚定要对中国去风险。不但欧盟与美国都高度关注，德国工业界更敦促欧盟当局在关键原材料上尽快降低对中国的依赖。美国商务部则表明将与盟友协商应对，进一步促进供应链多元化。因此，尽管大陆总理李强五号与日本国际贸易促进协会代表团团员会面时积极展现友好态度，中国商务部当天更邀集12家国际药厂展开外资企业圆桌会，强调中方要把吸引外资放在更重要位置。但在当前对立气氛升级之下，能否有效拉抬外资信心，恐怕仍是未知。TVBS 新闻综合报道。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